你这条鱼不要卖18一斤，你要卖1元一条。这样，我呢叫卧龙，我今天就教你一套卖鱼高手的商业模式，一招一个小时，说不定你的鱼缸的鱼都清光。你有鱼塘吗？有啊，鱼塘也清光，你就是下一个高启强，是不是啊？如果说没有用，10条鲈鱼我都买了。有用你就请我吃一条鲈鱼就好了。可以，可以。来，你说呀。首先第一招叫什么？叫做飞龙在天，打出一个广告标语，上联是什么？鲈鱼岂是凡间物，下联一招既遇化成龙，横批鱼1元一条。人来了没有？人来了。都过来了吧？来了。你亏吗？我肯定亏了。大家信不信你呢？也不信。不信、啊、你又不是高启强，还搞1元一条，骗子啊。对啊。对啊，第一，鱼是保证质量的，你要告诉大家。第二，我要告诉你哦，想获得1元一条的鲈鱼也是有门槛的，要成为你的 SVIP 才可以啊。那一听找会员就都跑掉了，对吧？那我告诉你哦，怎么样去打消顾客的疑虑，好不好？这个鱼多少钱？大概30多40左右。他只需要交30多就可以成为 SVIP、嗯、就可以获得1元一条，你愿意吗？我不愿意，还要加一块钱。还要多加1块钱？对、啊、那我再送你60个鸡蛋、啊、你愿不愿意？60个鸡蛋你亏了没有？没有。没亏啊。亏了，亏了，亏了。你还想当高启强啊你？对啊，你高启盛吗你？我告诉你啊，60个鸡蛋是锁客技巧，每周领10个，为了保证鸡蛋的新鲜。每周吃10个够了吧？啊，来，他愿意了。但是呢，更厉害的还在后面，我教你、哦、现在的话你要马上把你这个活动扩大，用短视频跟直播的手段拍到网上去。你这个鱼这么新鲜，对不对？你这个形象也有特色啊。你看，第三招，抗龙有悔，鸡蛋不要让顾客来这里领啊，去后面鱼塘领。鱼塘远不远？鱼塘有点远，差不多有点远是吧？半个小时左右。那也不算远，但是顾客为什么会去呢？那么热的天气，是啊，每周六周日鱼塘有活动啊，顺便过来领鸡蛋。有什么活动呢？第一个，收门票费，鱼免费抓。有多少人能抓到鱼？很少吧？没多少了，这样子。哎，你把鱼搞分散一点，每个人抓个一条两条就算了。他抓不到，那不是说忽悠？怎么忽悠呢？啊，开心快乐一家人，春游啊，夏游啊，明白了没有？哦，哎、第二个，门票不要钱，鱼抓多少买多少、嗯。你把鱼搞集中一点，一抓就可以抓好多，嗯、他们也不会骂你，因为很开心，觉得自己很棒，也不会嫌贵，但是要合理定价哦。明白了没有？两个模式都可以用，到时候就可以搞产业链了，搞烤鱼摊在旁边，鱼上来之后就给它制作，还可以送鱼的汤料包等等等等。学会了没有？搞，说不定北湖高启强就是你。可以，可以吧？可以，鳄鱼送你，送我啊？嗯。